未了今夜，就要带走我心肝。酒精甜蜜不通放袂记，袂记谁人有酒醉。想要海看伊依然笑，怎样无奈也着行。不管海角也是天涯，不通予阮心畏寒。一生等待为你来离别的春的声，请你不通袂记我。请等待为你来。来了，这是你的咖啡啊。哎呦，多谢啊。哦，大小姐啊，啊你是去大小品哦？啊，今麦就是要促进国内经济繁荣就对啊。啊，你才拄啊创业尔，你就买到遐尼侪物件？哦。你的消费能力哦，真正就惊人的呢。这只是一挂日用品，我即马在离家出走，等你跟我妈过去，伊不准我再出来带任何物件出去，所以我只好家己买啊。方婉菲不准你带物件出去，啊，伊的意思哦，应该就是要让你吃苦啊。啊，是安怎你阁会使买到遐尼侪物件？伊若是要安尼甲你刁，那就一点意义拢无啊。曾小飞，无你是食饱上瘾啊呀！哦，我头拄啊去买遮个物件，踅个踅到有够忝的啦。等者搁要转去饭店泡澡，睏一醒，所以先替我买单，谢谢。真正搁是头一摆哦，听到人离家出走搁遮尔啊大出手的。啊，我咧想哦，这应该毋是离家出走啦，这是出来度假吧。卖啰嗦啦，偌济钱？李阿哥，多谢。我袂记领钱，头拄啊买遮个杂七杂八的物件，身躯顶的现金拢开了了。恁店的敢会当刷卡啊？好啊，无问题啊，阮店哦会使刷卡啦，而且哦佫有信用卡优惠哦。你这张卡入袂过，那有可能？根本是给我刷爆啊！我唔过会记，我这张卡的额度足悬的啊，奈安尼啊？无换这张啦，应该无问题啊。好。奇怪。我明明就会记，我这张卡额度真悬啊，那有可能无法度刷啊？我也是看卖下我余额到底剩偌济好啊。啥？我银行账号嘛无法度登入，哎呀，那啊，我也是打电话问客服好啊。喂，我是恁钻石卡的 VVIP， 我想要借问一下，我这张卡的额度明明有足悬的，现在连李阿公拢无法度刷哈，
啊，搁有啊，恁网络的账号我嘛无法度登入呢。恁是选电脑宕机啊？啥？哎，你卖讲三笑啊？你无经过我的授权，哪会当安尼做哈、啊？下面有叫做必要的征信调查，你给我解释清楚、哦。歹势啦，我即摆身躯顶只个卡拢出一寡问题啊。一杯咖啡的钱，敢会当另讲只行李啊？我咧摇，迄方婉菲应该出傲步，啊，互你乖乖听话啦。啊，我着知影哦，伊袂互你安尼遐尔啊爽，就离开出走啦。一杯咖啡，我请伊啉吧。啊，阮店哦，等下就收啊。啊，而且哦，店内底阁有一挂点心还袂卖了的，你看你想要食啥，我请你食啦。唔免啦，我即摆应该先去领一挂钱。趁阮妈还袂把我所有的卡拢停掉进前哦，我一定要加领一挂现金放在身上才会用的啦。多谢你哦，再见。一个赵英新，哪有可能打得过方婉菲啊？我看最后伊也是爱边仔懵的乖乖转去。怪，已经七久落摆啊，还是无法当领钱出来，这到底是安怎啊？这顶关有服务电话，我来问看卖好啊。喂，你好，我姓赵，我想要借问一下。我的口罩内底还阁有足侪钱，啊，不过是安怎拢无法度领哈？哈？啥？你讲我的户头被冻结，是安怎？这是我家己的，啊，不过这是我家己的钱，是安怎袂当领出来？哦，好啦好啦，我知影我知影，我慢慢为难你，好好好。我明仔载再去处理啦，多谢你。柳小姐，什么代志啊？是安尼啦，我今日哦去帮你做本日结账的时阵，发现你的信用卡已经袂当阁使用啊。虽然讲你之前迄几天拢已经有做预扣啊，啊，不过后来这几天你若是要阁继续贷的话，可能金额都无够扣啊嘞。所以我麻烦你阁给我另外一张卡，让阮会当继续阁为你服务。歹势啦，我本来有拍算今日要退房的。我是不是想要甲恁讲啊？啊，不过我即马房间拢无其他行李啊，你会当派人去检查看卖？安尼哦，啊无，请你先伫大厅遮小坐坐，我马上派人去处理。歹势呢。哦，麻烦一下，我只有人要退房，请你去305遮看卖一下。卡数我身躯顶暂时无钱会当用。我明仔载就要把这物件摕去退货，应该阁会当退一寡钱转来，会当阁经几工啊？啊，不过妈哪会当安尼对待我？我户头内底的钱拢是我家己赚的，伊嘛不爱给我用，实在是有够过分的。
经理，多谢你啊！这么紧，大家子林还有燕君的宴会流程安排好，这资料吼，我下顿给您看。若有什么问题，我再跟您联络。好，没问题，谢谢。多谢。我先去报备。好好好。多谢。刘欣欣。啊，你哪里在这？啊，看个你讲心讲心，是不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我离家出走啦，结果煞发现我平常咧用的户头甲我的卡，拢互阮妈冻结啊。是嘛？我唔知要安怎才好。那安尼啊？啊，你敢有所在搁住？我靠，你傻啦！啊，你先去野住。你要打电话啦？你嘛知影我妈的个性，伊用这种方式就想要逼我回去。即马想收留我，想就衰。你莫害你傻啦！那莫害你傻，无你去找子林啊！因金家的人吼，心脏拢出大粒啊，唔惊你骂。迄金家袂用的啦。是安怎啊？你看啦，子林送我这个娃娃，我妈就感觉臭啊。他说我今麦过去金家，我妈一定会放火把金家烧了了的。这是我跟我妈的问题，我无想要再拖累任何人啊。无安尼啊，我最近哦，拢是太闲，伫燕君伫赶道啦，啊，我无倒去找伊困，无你先去阮家困啦。恁妈应该是差袂到我遐啦，啊，不过你爱买一寡生活用品入去哦。那安尼，你唔着爱困在太阳设计，安尼伤委屈你啊啦。袂啦，我查甫囝呢，做过兵呢，行到倒吼，就困到倒啦。啊，若无，我会当去找迪浩姐啊，啊，食伊个困伊个，阮两个感情阁加较好。光彩哩，多谢你啦。啊，不过我看。也是蛮好啊啦，这是我家己的代志，我会家己处理的。你敢真正要去做街友？你现在有白讲啥的啦？啊，无啊，啊，你拢无晓斗三工啊。啊，无安尼啦，我来讲，迄运动公园边啊吼，有一间小吃店，啊，有一挂吼爱心代用餐都有街友食，啊，佫有一间早餐店，伊六点开门，啊，佫五点半吼。会起早餐，出来有接有吃。啊，等下我会把资料还有地址传给你，要去唔去随在你啦。你哪会知影这样子的代志啊？我捌路撇过啊，所以这方面的代志哦，我拢做了解的啦。哦。安那？啊，你歹势一人去哦，啊无我陪你去啊。王查理，真正足感谢你的，你唔若无扣分，佫愿意甲我斗相共。欣欣，咱这么侪年的朋友啊呢，啊看你即摆呢无来斗相共吼，就伤无义气啊啦。卡叔，我暗中调查无唔对，当初你的路子应该是我妈造成的啦。你看啦，即摆风水轮流转，我妈所做过歹代志，全部拢报应在我的身上。听妈安尼讲啊。代志过就过啊，讲嘛无效啊。即摆上重要就是吼，紧甲你的生活安打乱。啊看，真正唔免啊，我家己的代志，我会家己解决的。唔是啦，许先生。王查理，我即摆状况，你莫甲别人讲好无？